姐，这个菜盒怎么卖呀？3块钱一个。行，那我要一个吧。好的。啊，这个就是包的韭菜鸡蛋粉条的哈。啊，是啊。每一个都要包这么多馅的吗？主要就是吃馅儿的，要实惠。确实很实惠啊。哥要分全家福的卤煮火烧。好的，48一份可以吗？可以，来一份吧。这个是里面带的饼子。对，里面有一块饼，还有豆干，有5到6种肉，这个是豆干。豆干。一整块啊。对。然后有那个，这个是牛肚。牛肚。这个是牛腱子肉。腱子肉。牛腱子在筋。这么大一块。对。然后还有一个西满汤金钱肚。哦，金钱肚。然后还有牛头肉。牛头肉。这个炖的皮皮弹弹的，吃起来跟猪蹄是一个口感。好。最后是肥肠的话，我想要肥肠多一点，可以吗，哥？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好，谢谢。够吗？够，谢谢。小葱。然后最后来一勺这个灵魂的泼辣子。这样一份就好了啊。来一勺汤好。再加一勺汤。好，你全家福好了。这一碗谁看见能不迷糊？老板要分这个麻辣蹄花。好，这儿您先做一份。这个麻辣蹄花属于哪里的特色呀？属于川渝的吧。然后那边都吃的比较辣是不？对。萝卜、木耳、豆腐皮、豆腐、豆芽、火锅粉，最后一个花花菜。它这个一份里面有多少个蹄花呀？大概13、14块吧。哦，就差不多2斤哦。对。那这分量还是蛮大的。我们家这个主要就是实惠比较大。猪蹄软嫩爆糯，蘸上秘制酱料，真的太香了。这个丸子炸的也是非常嫩，还有这个桂花南瓜，我的最爱，超级好吃。姐，这鸡蛋饼怎么卖呀？一张5块。好，那我要一张吧。好嘞。这一份有几个蛋呢？一个饼2颗蛋啊。啊，还有个饼皮哈。哎，是嘞。这样一张5块，你们感觉值不值？阿姨要个臭豆腐夹馍。这个怎么卖的？夹馍有6份和8块。大小份是吗？那我要个小份的吧。再额外加一根香肠。这个都是白色的豆腐，阿姨。都是白的，你看不是白的，那个是。哦，这个臭豆腐夹馍是哪边的吃法呀，阿姨？哪边的吃法？啊，陕西人就喜欢吃馍。哦，还不懂。烧水都要啊？都要。辣子要多点少点？多点。这个酱也是自己做的吗？香菜放。都要香菜，阿姨。这个一口下去可给我香迷糊了。哥要分剁椒面。可以啊。我再加一个卤蛋吧。可以，14元一个卤蛋2块。好。这剁椒面属于哪里的特色呀，哥？西安的。西安的特色哦。对。辣油都是自己做的哦。自己熬的。剁椒酱。2个卤蛋。加卤蛋是吧？对，要2个。这卤蛋好吃。韭菜哦。素臊子。就在人潮中，你是属于我的那碗面。这一碗下肚真的幸福到流泪。阿姨，这做的是什么呀？柿子糊汤。这个怎么卖的？3块钱一个。那我要2个吧。好的。20个。
它这个里边都是什么呀，阿姨？都是柿子和面粉，啥都没有。哦，那这个是不是只能冬天吃得到呀？冬天10月份是夏天。哦，就是季节性的哦。季节性的啊。好。只有好了是吗，阿姨？好了。胖嘟嘟的好可爱，一口下去全是柿子的清香。阿姨，这个卖的是什么呀？这个是枣枣，这个怎么卖呀？这个4块。我要一个吧。好。这个纯枣泥哦。哎，它这个面为什么是这个颜色的呀？这是大黄米。哦，这样啊。4块一个，你们感觉怎么样？阿姨要一份粉汤羊血啊，这个怎么卖的？这个13，带个饼，要不然害怕你吃不饱。带个饼子哈。这都是新鲜的羊血哈。没有科技与狠活哈。没有。这血都是带气孔的。都是新鲜的。你只要给它冒一下哈。这就里边的粉丝哈，阿姨。这是油哦。这就是西安的本地小吃哈，阿姨。对，啥都要啊。都吃。这怎么好吃怎么来。辣椒是吧？辣椒可以多一些啊。再加点汤哈。你们见过这样的吃法吗？香迷糊了。姐姐，我要份烤肉鸡排双拼饭。好，10块钱一份。好嘞。要白米要紫米嘞？要紫米的吧。好嘞。这个紫米就有点像减脂餐哦。啊，对，这个紫米吃的多一点。土豆、金针菇、豆皮儿、黄瓜，鸡排烤肉双拼吧？对，双拼。哇，这么多肉啊！对，俺这是实惠的，好实惠。然后送了有鸡蛋、有饮料、有狮子头、有烤肠，很便宜。要一个狮子头吧，然后我再额外加一个烤肠跟鸡蛋。要哪个口味？黑胡椒拼沙拉的吧。我这样一份是多少钱，姐？这12块钱。12，好嘞。这样一份在你们哪里要多少？老板要份油泼面。好。这个怎么卖的？13块钱一份。那它这个里边一份几根面呀？一份是8根面。8根面哦。对。它这个一拉这么细的吗？对，还可以拉得更细，还可以更小。盐、米酒、油。这个是素臊草。对。当你那张无声美的脸，于是身边挣扎，变成谁中就在人潮中迷。每个面条都裹满了辣子，太香了。老板，这个卖的是什么呀？卖的是菜盒，韭菜盒子。这个怎么卖呀？3块钱一个。行，那我要一个带鸡蛋的吧。好的。带鸡蛋的是怎么卖的？带鸡蛋的4块5。阿姨要一个鸡蛋饼。好，可以。这个怎么卖呀？5块一个。好。这个是酱哈。甜面酱。这个也是自己做的哈。5块一个的鸡蛋饼，你们感觉怎么样？老板要份剁椒面。可以，稍等。这个怎么卖的？12一碗。它这个一份里面几根面呀？现在5根面。那再帮我加一根吧。好嘞。加一根是多少钱？13。老抽、鸡精、辣椒。辣椒可以多一些。好嘞。多点辣好吃哈。好嘞，辣椒绝了。剁椒。自己炒制的。对。卤蛋。里边还带个卤蛋啊。对，带卤蛋。料汁儿。
灵魂韭菜哈。甜叶豆腐，我送上的，搅一下，这就好了哈。好。面条裹满酱汁也太香了。姐，这鸡蛋饼怎么卖呀？一张5块。行，那可以再帮我加2个蛋不？哎，好嘞，9块钱啊。嗯，好。这用的是什么蛋呀？一般情况下就是一个红蛋，一个土鸡蛋。这个就是运城这边的特色吗？嗯，对，是嘞。这样一张9块，你们感觉怎么样？阿姨，这韭菜盒子怎么卖呀？5块一个。行，我要一个吧。好嘞，美女。这个每个都放这么多韭菜的哈？是啊，放韭菜多了好吃。里边还带一个鸡蛋哈？对，一个鸡蛋。这个是哪里的吃法呀？哪里周口？周口的吃法哈。嗯。哦，好。皮薄馅大，香迷糊了。老板要一碗这个鱼丸面。好的，美女。这个是怎么卖的？18块8一份。这一份里边几颗鱼丸呀？有8颗鱼丸。8颗，这都是现打的吗？都是手打鱼丸哦。这个都是纯番茄的吗？纯番茄煮的哦，美女。美女，里面再给你放4到5个水果小番茄。好，这个酸吗，哥？还行。这个都是放的半块哈，哥。先煮半块，等下再给你放半块啊，美女。哦，好。再帮我做杯豆浆吧，哥。好的，美女。这豆浆怎么卖呀，哥？5块钱一份，美女。5块钱豆浆里面有鸡蛋，还有油条，冬天来上一碗真的太爽了，搭配一碗鱼丸面，这一口下去也太幸福了。老板要份多浆面。可以，稍等一下。好，这个怎么卖的？12一碗。好嘞。这一份里边几根啊，哥？一份4根。那如果不够吃单独加面的话，1块钱一根。1块钱一根。好。鸡精、辣椒是自己炒的豆浆。这个闻着很香哎。对，自己炒的。你多来点。好。还有一个卤蛋。啊，里边还有一个卤蛋12里边。对，都加上水。这是韭菜。韭菜。面的灵魂。正宗的豆浆面里面就是放韭菜的是吧？对。是先用的。这就好了是吗？对，好。深夜来一碗，太幸福了。姐姐要份这个老式烩菜，多少钱一份？10块钱送2个馒头。好嘞。这是刚出摊吗？对，刚出摊。好，这里边都有些什么菜呀？素肉丸子、馍儿、培根、豆腐、肉腐竹、肉都有。哎，可以帮我多盛点丸子不，姐？可以，谢谢。姐姐给我舀了一大勺丸子。谢谢，可以吧？嗯，可以。辣椒也是自己做的哈。自己做的。好。送你2个馒头。还有2个馒头。好，谢谢。这么一份10块钱，值不值？哥要份豆浆面。豆瓣酱12元一份。这种现拉的会劲道一点吗？对，现拉的比较劲道。好，那我这份帮我拉的细一点。是辣椒油。再来个卤蛋。对，一个卤蛋。炒韭菜。深夜豆腐。土豆。深夜碳水的快乐，谁懂啊？阿姨要一份这个辣条子拌面。好，大碗小碗。小碗就行。好，2合1、3合1，单选。2合1吧。2合1。臊子油泼。油泼一下吧。好。这样一起是多少钱？15。好。香菜辣子都要啊。都要，都吃。这份是我的啊，
臊子油泼。嗯，对。这个是肉的。肉。辣子都要。嗯，都要。多一点。嗯，多一点。谁懂这一碗面的含金量呀？老板，这个卖的是什么呀？焖面。这个怎么卖呀？7块一份。啊，给我来1份吧。好的。这个中间为啥要掏个洞呢？掏个洞，下面热嘛，下面热比较软和。这里有什么配菜呀？豆芽豆角。这样1份7块，你们感觉值不值？阿姨要份油泼饺子，要个3两的。3两15。好嘞。4两里边有多少个呀？18。阿姨，这包的是什么馅的呀？这是韭黄牛肉的。哦，韭黄牛肉的。辣子多吗？啊，多。对耳辣的好吃哈，阿姨。这就是西安的特色哈。啊。油泼饺子。好。就我们一家卖。啊，对，你们一家卖。好。好。老本行。啊，好，对，老本行。老本行的饺子。好。油泼的饺子。加上花生啊。一口一个，太过瘾了。老板，这个卖的是什么呀？双层肉夹馍。这个怎么卖呀？8元一个。啊，那帮我来一个吧。好的。啊，这个都是提前卤好的肉是吗？是提前卤好的。辣子蒜要不？都要的。行。这个就是运城这边的吃法。运城特色双层肉夹馍。这一口下去香迷糊了。阿姨要份油泼饺子。要3两还是4两？要个3两的。啊，3两油泼的啊。15。这个是什么馅呀，阿姨？这个是牛肉萝卜的。这馅每天都是提前弄好的是吧？啊，每天早上做，新鲜的。这个是韭黄牛肉的。这个是韭黄牛肉的哈。啊。好嘞。吃嘛。辣子多。多点吧。你们吃过油泼饺子吗？老板要份菠菜面。啊，你要大份小份？来个小份的吧。好。小份的怎么卖的？小份11，大份12。我的是小份哈，老板。好，对。小份里边几两啊？小份6两。这豆芽、豆干，这洋芋和那个豆王啥，这个韭菜。这个辣子面可以多一点。这里放几个小葱一泼，油一泼。谁懂了？面食主义真的很，这一口。阿姨，这个鸡蛋饼怎么卖呀？10块一斤。哦，那我要上5块钱的可以吗？可以。这个都是纯手工现做的哈。对。香香软软，太好吃了。阿姨，这个卖的是什么呀？这个是脆薯馒头。啊，这个怎么卖呀？叫蔬菜的6块。那我要一个吧。好的。啊，帮我选个焦一点的。这个吧。可以。好嘞。这个为什么叫厕所馒头啊？就摆在厕所门口。啊，就是因为开在厕所旁边是吗？对啊。这个没有卖20年了。卖20年了。对。这个都是自己做的酱哈。对，这是辣椒酱，这是花生、酸豆角、萝卜干，折耳根吃的啊？可以的。好嘞。这是折耳根，这是海带。6块一个菜随便加，你们感觉值不值？接着
烩菜怎么卖呀？10块钱一份，2馒头。哦，我要1份。好嘞。这个就是河南的老式烩菜哈。对对。家常便饭那个。哦。都得提前把几个月的。这里边都有些什么菜呀？丸子、腐肉馍、豆腐。这个品种还挺多哈。哎，对，快1-20种了。是不是辣椒？哦，微辣就行。好嘞。辣椒也是自己做的哈。都是自己做的。还有2个馒头哈，送你2个馒头。好，谢谢。河南老式烩菜，一口下去香迷糊了。老板要份西红柿拌面。好的，稍等一下。这个怎么卖的？11块钱一碗。好，这个一份里面几根啊？4根面。哦，还是4根哦。还是4根。我这份帮我拉的细一点。好的，稍等。辣椒可以多来一点。辣椒你吃了啊？吃了。多来辣椒。好的。要8两水。8两水。还是2锅韭菜。韭菜好。西红柿都是自己做的啊。天鱼豆腐。吃烧饺子。深夜看水的快乐，谁懂了？阿姨，这个卖的是什么呀？这是米豆腐，这边是特产。啊，这个怎么卖呀？5块钱2个。那我要1份吧。要1份。好的。对。这个是用什么做的呀？用大米和那个碱水。这样的吃法你们见过吗？姐，这鸡蛋饼怎么卖呀？1张5块钱。行，这一份有几个鸡蛋呀？1个饼2颗蛋。好，那再帮我加1颗行不？行，加2块啊。好。这用的都是什么鸡蛋呀？1个土鸡蛋，1个红皮鸡蛋。好，请。这样的吃法你们喜欢吗？阿姨，给我来份油泼饺子。哦，你要几两？要个小份的吧。小份是3两。3两里边有多少个呀？18个饺子。这是什么馅呀，阿姨？这个是韭黄牛肉的。今天有几个馅呀？今天就剩下2个馅了。这个是什么馅呀，阿姨？这个是牛肉萝卜的。这馅每天都是提前弄好的是吧？每天早上做好。芝麻。丸子多。多点吧。这样的吃法真的好吃，你们也试试吧。阿姨要1份油泼饺子。好。我想要那个韭黄跟萝卜双拼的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那要个3两的吧。3两15。这个包的是什么馅的呀，阿姨？这个是牛肉萝卜的。哦，牛肉萝卜的。这个是韭黄牛肉的。这个是牛肉韭黄的。这个平时吃什么馅的多一些，阿姨？韭黄里头。哦，韭黄的多。基本上来都爱吃韭黄的。3两里边有多少个呀，阿姨？18个。只要太绿了芭蕉，管它雨打风吹也潇潇，花将的心火也会掉，少年的心儿永不老，轻声相问，红发垂飘，不要画着家门谁重要。西安特色油泼饺子，你们吃过吗？阿姨，这鸡蛋饼怎么卖呀？5块1个。好，给我来1个吧。好了。孜然辣椒都要吗？都要的。土豆丝可以多来点不？土豆丝酸辣的啊。这一口下去真的香迷糊了。姐姐，这个菜盒怎么卖呀？3块钱1个。好，那我要1个吧。好的。
这个包的是什么馅呀？韭菜鸡蛋粉条。哦，这个都是自己做的馅哈。对，每天都是新鲜的食材。哦，每个都要包这么多的吗？主要就是吃实惠嘞。哦，每个都很大嘿。3块一个皮包馅大，香迷糊了。哥要份油泼毛血旺。哎，好，79.8。瓦拉菜。清水啊。花菜。下入各种肉菜，品类真的好多。出锅了啊。都是硬菜哈，常装下馆。这个分量好大啊！酱油、红油，这汤汁哈，把它全部浇上啊！这撒了汤汁吗？最后给它油泼哈。大口吃毛肚的感觉谁懂啊？最后又点了份火锅粉，一口下去真的给我香迷糊了。姐，我要一个蓝莓的酸奶粽子。哎，好，给你弄。这个怎么卖呀？10元一份。好嘞，这一份有2个粽子哈。啊，里有2个。啊，这个放的是酸奶哈。啊，酸奶跟果酱。10块一个，你们感觉值不值？老板要份剁椒面。可以。这个怎么卖的？10万。好，那我再加一根面吧。可以。这种面是不是比普通面要粗一些？对。要粗。辣椒、豆椒。自己炒的吗？对，自己炒的。还带一个卤蛋。豆汁儿。当你那张我深爱的脸，于是身边冷战，我变成谁的终点？就在人潮中，你在说那碗面。深夜来上一碗，简直太幸福了。阿姨，这韭菜盒子怎么卖呀？5块。好，那我要一个吧。好。这调料哈。啊，这是调料。还带一个鸡蛋哈。啊，也可以加一个鸡蛋。啊，那再帮我加一个吧。好。加一个鸡蛋多少钱？加1块钱。好。这个饼皮也是自己做的吗？是自己腌的馄饨皮儿。哦。五颜六色的花丛，没有一个特别喜欢的颜色。我爱甜。这一口下去香迷糊了。阿姨，炒辣条还有吗？好嘞，我要一份。锅边凉水是不是更筋道一些？什么样的歌声才是最开怀？弯弯的河水从天上来，像那万紫千红一片海。哗啦啦的歌谣是我们的期待，一路边走边唱才是最自在。我们要唱就要唱得再痛。